看看新闻网。关颖最近也是幸福满满，日前她透露已经和未婚夫定于今年5月1日注册结婚，而6月14号两人会在台北举办婚礼。而此前关颖也是在微博上放出了一组自己与未婚夫朱志威拍摄的结婚照，照片中两人互相依偎，幸福满分。